你看有彩色的，彩色的话都是公的，都是公。色彩鲜艳的孔雀鱼在池子里头悠游自在，一格一格的养在池子里头。如果天气一出现变化，最简单的方式就是用保丽龙覆盖在水面上，多少有点保温效果。大概可以增加两度的这个温度啊，主要是水啊，水比较重要，水比较重要。面对寒流即将来报道，在屏东养殖观赏鱼长达18年的业者早就做好准备，每个池子都有一根水管，水量正源源不断地注入池子里头。因为屏东地下水源丰沛，抽地下水冲进池水里头就有加温的效果。我们都是靠地下水抽上来的水温会比较热一点啊，所以这样把那个 冷水冲淡，就一直保持冲水的状况，这样子。像上次霸王级寒流的话，我们是完全全部就是冲大水，这个水管的话是拔掉，全部冲大水，那还可以挺过去啊。也就是说，下周二、周三这一波寒流温度最低，台南以北低温降到7到9度，其他地区9到12度。屏东养殖户注入的地下水温度约23度，必须让池水保持在18度左右，因为如果天气太冷，14度以下鱼就受不了了。台湾的观赏鱼产值上亿，从水质到饲料的研发，业者耗费了不少心力。在屏东的户外养殖池里头，这些看似不起眼的小点点都是赚取外汇的宝贝商品。有了上次霸王级寒流的经验，业者希望能够安然度过这一次的寒流危机。民视新闻洪明生屏东报道。